长途的自驾，出去动辄1个月、2个月、3个月，一走上万公里的。那么你的车上应该带哪些应急用的工具呢？我呢用一条视频跟大家完全讲清楚，里面包含了说我这几年买应急工具踩过的坑，以及使用应急工具注意的一些细节，还有就是让大家能明白你们出去玩，你们去哪里应该带哪些应急工具，应该怎么办。视频真的有点长，但是全部都是干货。如果对你有帮助，感谢点赞收藏一下。我一共总结出来了这8大应急工具，可以帮我们解决自驾路上99%的麻烦事儿。第一个是工兵铲，我为什么要把它放在第一呢？因为我刚开始出来玩的时候，我是没想到带它，但是当你现一次车没有人救你的情况下，你就会发现，如果你有一把工兵铲，那该有多好。它可以说是我们现车的时候能自救的最简单好用的工具了。但是细心的时候可能也发现了，我这个冰工铲还没有我的巴掌大，这个就是我买冰工铲踩的第一个坑，当时花5、6十买的，买过来就一个顽强，陪小朋友赶海排沙子还行啊，你要靠它来自救，纯开玩笑啊。我后面买的这个冰工铲大家看一下，这么长啊，这么长，立起来，完全是到了我腰的这个位置了。然后再看着它这个铲头非常的厚实，做工呢也是非常的精密，很有质感，起码要达到这个程度，这个是我花200买的，到了这个程度呢，它才能真正的说起到一个自救的作用。而且呢，工兵铲都是可以拆卸的啊，每一节都可以把它拧开拆卸，收起来呢也不怕，适合我们家用车能够放得进去。我把这2个拧开了，大家看一下这个工兵铲的厚度啊，这个就是玩具和真正能用的工兵铲的一个差距。第二个工具是拖车绳，遇到现车，如果旁边有车友开过来能帮你一把，是最简单高效的方法。经常遇到车友现车，说过去了几十台车子，都想着能帮他拖一拖，但是都没有绳子，所以呢，最好的方式就是咱们自己带着拖车绳。这个是我以前花50买的拖车绳，买回来一次没用，为什么？太细了，还没有我的拇指粗，一次不敢用，怕出问题。这个是我后面买的拖车绳，看一下这么粗啊，非常的粗壮。其实买应急工具最重要的就是不要贪小便宜，坏大事儿。应急工具我们平时更不用不上，但是要用的时候呢，它一定要能顶得住啊。那么拖车绳到底应该怎么选？这个是长度的选择，我的这个是9米的，大家看着比我车的一个距离，那种3米、5米的，大概也就这么长，车都接近贴着车了，别人敢救你吗？一拉2个车都能撞一起。第二，拉力选多少吨的？我这个是25吨的，我的车子是2吨多的车，我为什么选25吨的？因为拖车绳虚标特别严重，你如果1吨的车，你起码得选10吨以上的。第三，救援的时候这个线扣的使用，很多车友会习惯性的把这个线扣完全拧死，但是救援完之后发现，哎，这个线扣取不下来了，完全弹死了。因为一拉的时候，在这个过程中，它很有可能把这个线扣完全拖死，所以正确的操作呢是往回拧半圈，拧死之后再往回拧半圈，这样它也是不会掉的，而且当你救援完之后，可以很轻松的把这个线扣取下来。第四，千万不要用这个方口的拖车杠去救援，一定要用原车的这个拖车钩去救援。这个方口的拖车杠它是承受不了那么大的拉力的，网上就经常看到用户的救援，然后把整个全部拉掉的。使用拖车绳救援的时候，一定要挂缆鞋。什么是缆鞋呢？比如说我拿着米色包，把中间放上很多石头重物，把它挂在拖车绳的中间，防止拖车绳万一崩断了，到处乱飞打到人。第三是打气泵，我这里一共有3款打气泵，它们都有什么区别？我们应该如何选以及如何使用？其实打气泵主要看它的这个打气的流量的区别，1分钟可以打多少升的气。你像我这种非常小的这种便携式打气泵，它如果要打起来一个轮子，它可能得花20分钟，但是像我这个大的打气泵，它打起我们一个车轮，可能只需要1分钟就可以搞定了。但是大家看看这个体型的对比啊，带这么大一堆东西放到我们车里，是不是特别占空间？大气泵除了体积大，其他的全是优点，但是如果是自驾游，真的不建议大家带。小气泵的缺点是什么？一个是打气特别慢，这个其实能接受，因为我们用气泵一般也就是应急的时候使用，也就是扒了胎用气泵来补气。第二个缺点呢，就是它的这个非常容易高温，如果你要打4个轮子，那么不好意思，这个小气泵根本就完成不了，可能你得花几个小时都很难把4个轮子起打满。而且一旦上了高原，那么这样的小气泵就很有可能补不上气了。如果上高原呢，就不建议大家带这个。那么最起码得带这种双缸的气泵，它比小气泵体积呢大不少，但是比这大气泵要小不少，这个介于中间位置吧。这个双缸的气泵呢，打气比小气泵大概快了有个3、4倍。第二呢是这个气泵的使用，一个呢是可以接在咱这个点烟器上面，像这种双缸的气泵可以直接接点烟器上面，但是点烟器它有一个最大的瓦数，大家看一下，120瓦就是它的极限了。功率更大一点的气泵，它都是直接接在咱这个原车的电瓶上面，它用这个夹子给夹就行了。红色的接正极，黑色的接负极。总结一下，如果你自驾游不上高原，带这样的一个小气泵拿来应急也不够用。那么如果你要上高原，起码得带一个双缸的气泵。如果你玩的比较野，想要去玩沙子，轮胎要放气的话，那就得带一个大功率的一个气泵。第四是应急补胎工具，要知道我们自驾路上遇到最多的麻烦就是轮胎扎胎。我刚开始出来自驾的时候，想着我车子是有这个原尺寸的备胎的，那么我扎了胎，我大不了换一个备胎，也没多麻烦。直到我有一次上了高原，在海拔5000多米的地方发备胎，那次给我折磨的真的是现在想起来都很痛苦。补胎工具主要有这2种，一个是硫化胶条补胎，一个是补胎胶钉。这个胶钉适合8毫米以内的，比如说钉子扎了、铁钎扎了，这口用这个胶钉补非常的简单方便，特别是有这个10个的螺纹，用一把螺丝刀直接给它拧进去就能补好胎。但是我们拿这个补一般是拿来应急的。第二个就是咱这个硫化胶条补胎，它要麻烦一点啊，整个操作流程呢要麻烦一点。但是这个胶条呢适合那种，比如说长口子，哪怕有这么长的一个口子，它都能补，而且补完之后基本上不需要去把它牢固，也不用去2次补胎了，非常的牢固。第5个工具就是咱车子的备胎，这个是什么时候被使用呢？比如说我车的轮子划了一个大口子，或者说爆胎了，那么这个时候你只能换备胎。但是现在很多新能源的车都没有备胎，怎么办呢？你不用担心，因为新能源车它的设计之初啊，就是说咱不会去太偏远的地方，对不对？那大部分地方咱都可以叫救援。如果你要去特别偏远的地方，那么都要买一个备胎，一定要有备胎。如果你只是在城市之间自驾游，那么没有备胎也无所谓，大不了叫个救援。第6个就是贴金顶了，这个不用多说，咱的车子都有，千万不要把它拿下来放在家里就行。第7个应急工具就是防滑垫，我们的行程里面只要有冰雪路面，那么就一定得带防滑垫。其次就是上高原，除了你夏天去高原，你的春秋或者是冬天去高原，那么也一定要带这个防滑垫。路上经常会有暗冰，这时候能给你保命。最后就是一定要买这种金属的防滑垫，不要买塑料的，塑料的那个纯坑人的，我之前用过，用上去不到1分钟舌头给你崩断。最后一个应急工具，第8大应急工具就是这个搭电线，这个是我用了好几次了，都是救别人，因为咱这个车子在外面经常露营的时候开着门，它有时候就耗电。很多车友第2天早上一起来，车子没电了，那么有搭电线，让旁边的车友给你搭一下电。搭电线的选择长度呢3米以上啊，越长越好，粗细呢肯定是越粗越好。但是如果想省点钱呢，也可以根据商家的推荐来选。当然也可以买搭电宝，但是搭电宝一定注意定期给它补电，要不然你的搭电宝也没电了，那就完蛋了。使用的时候正极接正极，负极接负极，后援的车子一定要打着。如果电量不够，还可以踩油门。那么今天所有的应急工具就跟大家分享完了。床车自驾游是所有旅行方式中最灵活、最自由的一种方式，也是我最喜欢的。所以呢，我也希望每一个出来床车自驾游的车友具备